是本档的精英主播，我叫小雨墨儿，然后也是15分钟的麦序时间，给大家带来3支舞蹈。有喜欢主播的哥哥们，不要忘记勾一勾直播通知啊，勾一勾直播通知。是我卡吗？我为什么一直感觉有人在卡我麦？我走过最陡的山路，看过最壮丽的日出。公屏一片寂静，我卡不卡？公屏扣个字儿啊！是我卡住了吗？不卡是吧？好，太吓人了！不卡不卡，因为一直没有人说话，我以为我卡住了，我这儿一直有撕拉撕拉的声音。总觉得有人卡我麦一样啊，不卡就好。那我们来跳这个麦序的第一支舞蹈。主要是一个是公屏太安静了，一个是我这一直有杂音，然后我就觉得有点卡。哒哒哒哒。看透那些套路，有一点真就足够了。喝过最烈的酒，也泡到过最高傲的妞，是新的新的。来个劲吧！是看不见人吗？是卡，是视频也卡吗？现在，不要这样带节奏，我真的以为我卡住了，好烦。不要这样带这种卡的节奏，好不好？我以为你们看不见我的人呢，尴尬死了。Thank you.
节奏。谢谢所有点关注的扣六六，还有送小黄花的哥哥们，谢谢你们辛苦啦！我真以为看不见我人，只能听见声音。妈妈，尴尬死了！你也不告诉我一下，还在这笑，好尴尬。然后来跳第二个舞蹈吧，辛苦，没事儿没事儿。主要是我好傻，你们说我就信了。有任何问题，管委会提示。好的好的。然后我们来跳下一个，跳个比较，还跳这个吧。没点关注的哥哥们，记得点一点直播通知哦，点点直播通知。然后我们来去上二麦的小君君，大家也可以点一点。有没有网三的？来个猛推摇！现在这些歌都是不可以放的，哥哥。现在这些歌是不可以放，也不可以跳的。鼻子好，我哪里都挺大的。东北的嘛，东北的长得比较粗犷啊。然后我们来下一个舞蹈，没点关注的哥哥们记得点点直播通知啊，点点直播通知。你也配上我一
谢谢谢。鞋带勒的慌。谢谢所有公屏互动的哥哥们啊，感谢你们。然后也感谢点关注的哥哥们，谢谢你们辛苦了。这是有人送我的吗？谢谢啊，我都不知道是送谁。然后这首歌叫什么名字？这首歌叫 Something。一会儿我还有一个舞蹈的时间，就麦序就结束了。然后我可以把这个歌名打到公屏上，好吧，哥哥。耐心的等候一支舞蹈的时间哦。把这个歌名给你扣到那个公屏上去 ，Something。然后，东北哪里呢？这个我们可以回直播间再聊。我们可以回直播间再聊。记得喜欢主播的哥哥们，记得勾一勾直播通知啊。手机用户左上角黄色的小心心，电脑用户右下角有一个直播时通知我的小勾勾，勾一勾。然后感谢这个送花花的哥哥。然后我们来跳，今天的最后一支舞蹈，跳什么呢？也不会，跳这个吧，跳这比较，最后跳一个比较有力量的，比较野性的，比较酷一点的。东北主播都好多，天南地北都是一家人嘛，分什么东北西北的。来最后一个舞蹈，没点关注的哥哥们要点一点关注，还有一支舞蹈的时间。Everything we pass, lies beaches our interest as